云气漫卷天风转，直使寒江平拆红岩，未逢贼党应车在，干般武艺也清强，几番交手败吴军，气杀白袍曾奉将令，寒江关外天风啊望，呼山居急急行军，急急赶啊，谁来令话？听住，唐朝大元帅薛仁贵
帐前薛丁山啊！气度杀爽，识足半挡贼后反朝堂，不能轻恕罪，银枪刺贼亮。雷将打打打打到倒开翻江啊！手枕上人模样，未敢壮士威，怎向半党复降？头颅未为钢刀上向，
山中过都忘，何干于卷索，何妨我美翠英妻房啊。分评你更合意上，这是什么意思呀？你讲乜嘢？这个，还是家显赫大堂，攻势流芳，岂如区区贼婆，共对双双啊！想到此刻。悲生而叹，虽赴君前面无光，无奈要假作应承，且许你共偕冤枉。还要誓愿？哎呀，听住，丁山我誓愿对三光，佳偶成就战场上，若反悔原状水光光，即是大海汪洋啊。快马一鞭，我就走走走。谁人取你贼一婆娘，调转枪头来杀上？船夫何以停仗不动啊？
浪里浮犯，苦天天不应，身教我落魄无状。有回眸望，是令我孤傲，是丁山万般惭愧痛。本待高声求救助，只恐怕面目无光。身经百战先锋仗，莫非要身壮汪洋？就命此此一趟，请范梨花教我我已力尽筋疲，望你即是救我上岸。我誓愿反悔时，吊在半天一命丧。太素呀呀，果然半天
调，誓愿应验非常啊。痛骨那伤，半天吊，危危乎快情松绑啊！你放咗我，我就再不反悔啦，我誓愿。
百变了。